美国大使馆人员押送一名特殊的犯人乘直升机回国，在行至山谷附近的时候，诡异的一幕发生了。犯人从麻醉中醒来，他狂躁的情绪导致天空中风云突变，闪电击穿了引擎，直升机带着一帮人全都掉进了水里。而这个犯人真实的身份，估计很多人想破脑袋也猜不到。今儿跟大伙聊一部挪威的科幻片《超能追击》。男主是一名有超能力的人，为了避免伤害到无辜，他常年流窜于人迹罕至的深山老林之中。他放火的超能力会随着情绪的波动而失控，在烧毁东西的同时，他自身也会受到很大的创伤。为了疗伤，他不得不来到小镇上的一家诊所偷药，贼不走空，临走时还顺走了人家几根棒棒糖。长期的颠沛流离让男主看上去就像一个职业的乞丐。当他正低调地沿着公路往前走的时候，被几个不良少年给拦住了。炮灰弟不断地向男主挑衅，男主的情绪一波动，后果那是相当的严重。炮灰弟当场就莫名其妙地挂掉了。男主被带到了警察局，警方很快又弄清了男主的身份。这位挪威裔的美国人三年前到挪威寻找亲戚，后来亲戚家的农场发生了大火，除了男主之外，其他人全都丧生了。鉴于男主的神志不太清醒，而且也不配合警方的审讯，老警长请来了心理学家金发姐，希望金发姐能通过专业的手段打开男主的心扉。毕竟是搞心理学的，金发姐的一套小词甩出去之后，很快就取得了男主的初步信任。三年前男主亲戚家农场的大火和炮灰弟的死都是男主所为，但男主在金发姐面前证明了他的这种超能力是自己无法控制的，外部的刺激造成的情绪波动会让他的超能力随时爆发。在金发姐的安抚下，男主的情绪才慢慢的平复下来。这时候重案组的人带着美国大使馆的酱油姐等人赶到，他们要把男主带回美国做进一步的研究，但男主拒绝离开，并说自己只愿意跟金发姐谈。不过这件事可由不得他了，在注射了大量的麻醉剂之后，男主被人七手八脚抬上了直升机。直升机刚出发没多久，麻醉剂在男主的身上就失效了。随着男主情绪的波动，天空中突然乌云翻滚，一通霹雳带闪电就把直升机给干报废了。一帮人掉进水里之后，男主对幸存者酱油姐展开了营救。一看美国大使馆这位大姐醒过来了，男主急忙撒下资料。男主一瘸一拐地找到了金发姐，此时的金发姐已经从电视新闻上得知了直升机失事的消息。对于直升机失事造成的三名工作人员的死亡，男主深感愧疚。金发姐拉着男主来到朋友的小木屋暂避一时。当男主脱掉上衣，金发姐看到男主的身上已经被烧得面目全非。男主的超能力是在到亲戚家农场之后才开始出现的，对于当时的男主来说，根本就搞不清楚什么状况，他只是感觉到有一股力量要把他拉到某个地方。为了查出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，金发姐拉着男主前往那个被烧毁的农场。而与此同时，警方已经在电视上发布了追捕他们俩的通缉令。两人离开的时候，被一位正在加油的老大爷给看到了。为了躲避警察的盘查，金发姐开车拐到了另一条路上。为了赶时间，她硬着头皮打算超一辆大卡车。眼瞅着要出事，男主吓得情绪马上就不好了，伴随而来的诡异现象也出现了。金发姐的甲壳虫就像刚刚经历了严刑拷打似的，当时就变得面目全非了。两人搭乘大卡车继续赶路，而金发姐的车也很快被赶过来的警方发现了。为了避免男主和金发姐进入到市区，警方必须在过桥之前拦住他们。大卡车很快行驶到了大桥上，但此时警方已经在桥头设好了关卡。卡车司机意识到不妙，急忙把车停在了桥中间。听到警察的喊话之后，卡车司机车也不要了，头也不回的就跑了。现在的形势是，警方已经把桥的两头给堵了，男主和金发姐想脱身似乎是不太可能了。本来男主是准备向警方投降的，但金发姐为了避免男主受到伤害，主动走到警察面前打算解释一下，可没想到被警察粗暴地摁在了地上。已经爱上金发姐的男主一看可不干了，那暴脾气一上来可不得了，本来还艳阳高照的天空马上就暗了下来，紧接着炸雷和闪电组团又杀到了。男主和闪电无缝衔接，把在场的所有人都看傻眼了。警察们一看惹不起，急忙撤退了。男主最终因体力消耗太大晕倒了，虽然金发姐大声的呼救，但没有一个人敢上来营救，最后还是老警长开着车过去。这位信奉了一辈子上帝的人也想搞清楚男主的来历。作为美国政府的代表，酱油姐亲眼目睹了男主的神力，她认为男主是一个极度危险的人物，如果这一现象被全世界人民看到了，那所有的宗教信徒全都得疯了，到时候肯定就天下大乱了。作为管天管地管空气的美国，绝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，因此最好的办法就是干掉男主。而此时观看了现场直播的广大网友也开始对男主的身份展开了臆测，有些人甚至认为男主就是雷神索尔。男主很快被送到了医院，医生们对他的身体构造展开了检查，磁共振叮铃咣当的响声引起了男主的不安，随着一阵噼里啪啦的闪电，这台价值不菲的设备彻底瘫痪了。不仅如此，男主释放出的能量还损毁了医院里的其他设备，加护病房里的一位小病人的心脏已经停止跳动。当男主准备去抢救小病人的时候，被开头那位炮灰弟的老爸给拦住了。炮灰弟的老爸为了给儿子报仇，准备一枪把男主给干掉。男主没有使用超能力，他真诚地向炮灰弟的老爸道了歉，并最终取得了对方的谅解。男主来到病房，此时医生们对这个小病人已经束手无策了。男主猛地一放电，小病人当时就转危为安了。
警察们押着男主走出医院，此时大门口已经聚集了大批雷神的粉丝和热心的网友。根据老警长查阅的资料，雷神索尔和其他神奇死于诸神黄昏之后，他的两个儿子在阿斯加德打造了一座农场，重建他们的生活以及保护天神所留下来的遗产。而男主很可能就是雷神索尔的儿子。老警长带着男主和金发姐很快来到了农场。三年前那场大火后的惨状还历历在目，在某种力量的牵引下，他们发现了一个地下室。而与此同时，美国大使馆的酱油姐带着美国大兵也赶到，狙击手已经瞄准了男主，只等一声令下就可以开枪了。挖掘工作进行得很顺利，老警长和工人们进入到洞穴内之后，很快就发现了一些跟北欧神话有关系的卢恩石刻。男主经常在幻觉中看到的那棵世界之树也出现了。这时候一个石盒子引起了众人的注意，老警长说这玩意儿可不敢随便动啊，还是让男主亲自过来看看。男主下到洞穴里，打开石盒子，取出了他老爸雷神索尔留给他的雷神之锤。男主扎上皮带，戴上手套，举起锤子之后，一道闪电从天而降，铁锤的电量瞬间就满格了。当男主拿着铁锤走出洞穴，刚准备跟金发姐来个拥抱，狙击手就开枪了。不过这一枪打偏了，把无辜的金发姐给干掉了。这下可把男主给激怒了，随着他神力的显现，大批无辜的群众都成了金发姐的陪葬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吧。究竟得有多蛮横，就连神仙都敢碰？既然野心那么大，不如直接钻黑洞嘛。